一篇文字，一首歌，一种声音，一份私藏。欢迎收听静波频道。现实比小说荒诞多了，虚构还要在一定的逻辑下进行，而现实往往毫无逻辑而言。晚上好，朋友们，我是静波，欢迎来到静波频道。刚才这段话出自马克吐温。在节目的一开始呢，要通知一下我的听友们，我给孩子录制的孩子必听的120集世界历史故事正在参加喜马拉雅一二，将是最后一天使用5折券的机会，也就是说大家可以在这个期间领券之后半价来购买这一套节目。这一个系列的节目呢，从远古一直讲到现代，一共120集，现在已经更新了108集，也就是说即将收官。那么这套节目花了我很多的心思，是从去年的10月开始讲的，一直要到明年的1月份才结束。所以我真诚地邀请大家，如果您的家里有6到14岁的小朋友也喜欢听故事，那不妨在节目当中试听一下，如果感兴趣这时候买特别划算。这个给自己的广告今天就打到这儿了。接下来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一篇梁实秋先生的文章，时间及生命。如果你想听到我更多的节目，欢迎通过微信公众号搜索添加静波频道。最令人触目惊心的一件事儿，是看着钟表上的秒针一下一下的移动，每移动一下，那就表示着我们的寿命已经缩短了一部分。再看看墙上挂着的可以一张张撕下的日历，每天撕下一张，就是表示我们的寿命又缩短了一天。因为时间即生命，没有人不爱惜他的生命，但很少有人珍视他的时间。如果想在有生之年做一点什么事儿，学一点什么学问，充实自己，帮助别人，使生命成为有意义，不虚此生，那么就不可以浪费光阴。这道理人人都懂，可是很少人真能积极不懈地善于利用他的时间。我就是浪费了很多时间的一个人。我不打麻将，不经常听戏看电影，几年当中难得一次。我不长时间看电视，通常只看半个小时。我也不串门子聊闲天。有人问我，那么你大部分时间都做些什么呢？我痛自反省，发现除了职务上的必须及人情上所不能免的活动之外，我的时间大部分都浪费了。我应该集中精力读我所未读过的书，我应该利用所有时间写我所要写的东西，但是我没能这样做。我的好多的时间都稀里糊涂地混过去了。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啊。例如我翻译莎士比亚，本来计划于课余之闲暇每年翻译2部，20年即可完成，但是我用了30年，主要原因是懒。翻译之所以完成，主要是因为活得相当长久，
十分惊险。翻译完成之后，虽然仍有工作计划，但体力渐衰，有力不从心之感。即使年轻的时候鞭策自己，如今当有较好或较多的表现，然而悔之晚矣。再例如，作为一个中国人，经书不可不读。我年过30才知道读书自修的重要。我批阅，我圈点，但是恒心不足，实作实处。50以学艺，可以无大过矣。我如今年过80，还没有接触过易经，说来惭愧呐。史书也很重要。我出国留学的时候，我父亲买了一套同文石印的前四史，塞满了我的行窃的一半空间。我在外国混了几年之后，又把前四史原封不动地带回来了。直到40年之后，我才鼓起勇气重读了通鉴一遍。现在我要读的书太多，深感时间有限呢。无论做什么事儿，健康的身体是基本条件。我在学校读书的时候，有所谓强迫运动。我踢破过几双球鞋，打断过几只球拍，因而侥幸维持下来最低限度的体力。老来打过几年太极拳，目前则以散步活动筋骨而已。我想寄予年轻的朋友们，千万要持之以恒地从事运动，这不是嬉戏，不是浪费时间。健康的身体是做人做事的真正的本钱。春天，走在这城市的人群中，在不知不觉的一瞬间，又想起你。你是记忆中最美的春天，是我难以再回去的昨天。你像鲜花那样的绽放，让我心。时光中，神采飞扬。